齐思恒，我们早就离婚了，而且是你主动跟我离的婚，你忘了？晴晴当年为了你不惜和家人闹翻，陪你白手起家，你不但不知道感激，还以为自己攀龙附凤，主动抛弃了他。像你这种败类，浪费了他的青春，实属该死。沈总，我真的知错了，我要知道晴晴就是沈芊芊，我一定不能这样啊！爸爸，我不想听他废话了。晴晴，你忘了吧？我当时救过你，你看在我救过你的份上，你就饶了我这一次，好吗？齐子恒，你我之间的恩情早就在你当众宣布和我离婚的时候就已经没有了。你这是想逼死我？难道你不是吗？我若不是沈家千金，只是一个普通人的话，我早就千次百次的死在你和林悠悠的手中。如今你所遭受的不过是你该得到的。爸爸，我要让他生不如死，他毁了我价值五个亿的礼物，我看不如就将他废掉，留一口气，什么时候还够钱，什么时候再让他彻底死掉。晴晴，一切按你说的做。沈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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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沈晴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对不起你，落到这步田地我罪有应得，我不奢望你能原谅我，只是我还希望你答应我一个请求。请求请求，哪那么多请求啊。晴晴，这是我们结婚的时候我给你买的戒指，你说公司紧张让我去卖了，我一直没舍得，现在我想物归原主，希望你离开我以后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你去吧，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小心！